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ZZ Lab， 我是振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呢，是在这个 After Effects 上，也就是 AE 上的一个小插件。这个插件虽然它是免费的，虽然呢它也是一个非常小的插件，但是它的功能非常强大，它可以让你的这个各种黑背的素材啊变成透明文件。我知道在很多朋友在制作影片的时候需要很多这种透明素材，就是带通道的这种视频文件，而这种视频文件呢有的时候很难找到，或者呢你找的那些呢不是让你特别满意，而有些带黑背的文件我们该怎么处理呢？我们完全可以把它变成透明的素材来使用。好，那现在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吧。在你观看我视频的同时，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也欢迎你订阅小猫的频道 ZZCat777。现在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我给大家准备了几个素材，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第一个素材呢，它就是一个火焰的素材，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火焰爆炸的素材。这个素材呢，本身拍摄的非常好，但是呢，它是黑背。我们拿到这个素材，它是黑背，它并不是透明的文件，也就是说，我们不能把它运用到别的视频上，我们也看不到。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到我们的这个插件，叫 Unmult 这个插件。只要把这个插件给到这个素材，好，我们看到这个素材马上就变成透明的了。OK， 非常的快捷、方便的这么一个，它就变成了一个完全透明的素材。好，那我们再看另外一条素材，这个素材呢是一个花瓣生长的这么一个动画，非常漂亮的这么一个莲花生长的动画，但是呢它也是同样的一个问题，它是一个纯黑背的素材，就是如果你想把它运用到画面上，那是看不到的，看不到底层的画面的。这时候我们就把这个 Unmult 加载给它，哎，我们看到它已经被很好的运用到了我们的画面上。这个 Unmult 它没有任何可以设置的、可以调整的地方啊，当然就是我现在用的这个版本，它没有任何的设置调整的地方，它可以一下就把你的所有的黑色、所有的你这个素材里的黑色去除掉。但是你说它有没有会去除过度的情况，当然是有这种可能性了。比如说像我们的这个火焰素材，其实我们的这个火焰素材在这个位置我们看这个火还是比较正常的，但是整体看起来啊，它好像有点缺少一些东西，我们可以把这个 Unmult 关掉一下。我们看到了，原来我们这个火焰的素材呢，它里边本身有些黑色的内容，就它的这个爆炸的火焰里边是有一些黑色的，但是经过了这个 Unmult 之后呢，它的黑色被去除了很多，所以呢它看起来就是这个火有点空的感觉。那我们有什么方法解决它呢？没有什么太好的方法，你可以通过调整颜色，像我这样给它加一个色阶，让这个火看起来更明显一些，这也是一个解决方法。当然你能够把这个黑色去除这一步，我觉得就已经很厉害了。这就是这个红巨人公司，这是Regent 这个公司它出品的这个 Unmult 一个免费的插件。好，那我们现在再打开另外一条素材，这条素材呢它是一个墨，
墨晕开的这么一个素材，这个在很多素材里边也很常见。这种素材呢，可以作为这个画面的一个类似于相框或者是 LOMO 框的那种感觉的东西。同样，它也是一个黑底的素材。那我现在要把它用到这个我这个视频上，给它相当于做一个遮罩的感觉。那我也给它加载一个 Mode。好，看，现在马上它这个黑色被去除掉之后，它就变成了一个相当于一个视频遮罩的这么一个动感的墨晕开的这么一个感觉，效果还是不错的。这个素材呢是一个水不断喷洒的这么一个素材，拍摄的很漂亮。同样它也是黑底的，那我们现在就把 Mode 加给它。好，我们看也是抠的非常的干净啊，但应该不叫抠的，去黑背的这个感觉非常的干净，跟我们的画面也非常的融合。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个插件怎么下载和安装。我们首先打开这个红巨人的官网，就是这个 regent.com， 然后打开官网之后，我们在这里面点一下这个搜索，然后输入 Unmult UNMULT， 然后点搜索 search。搜索之后呢，我们在这边这有一个一 support， 我们选这里，然后这有一个 Where can I get a mode， 我们点击一下，进到这里边我们就可以看到，它这有一个说明，说这个 a mode 呀现在有三个版本，我们把它翻译一下，看一下中文。最新的版本呢是一个付费的版本啊，这个我们就先不考虑了。而下边这个 1.1 和 1.0 呢都是免费的版本，虽然它比较早了，2014到2017，但实际上它现在用起来还是没问题的。因为我现在的这个 AE 呢是2020的，也就是最新版的 AE。 你可以下载 Mac 版本或者是 Bin 版本，那我们其实下的就是 Mac 版本。它下完之后呢会安装到这个位置，苹果电脑的位置和这个 Win 的位置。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个苹果的位置，因为我现在演示的这个电脑呢是苹果电脑。我们打开我们的电脑的 Finder， 然后在 Finder 里呢，我们按它这个说明啊，找一下这个文件夹。好，我们首先找到自己的主电脑，然后呢进入资源库，然后进入这个 Application Support， 然后进入 Adobe， 然后在 Adobe 里边我们找到一个 Command， 然后有一个 Plugins， 然后进入 7.0， 然后进入这个 MIDI Core。 在这里我们就可以把刚才我们下载好的文件，我们找到我们刚才下载好的文件，就是这个文件Amote-64 plugin， 把这个文件直接复制拷贝到这里，因为我这里已经有了，我就不进行复制拷贝了。这时候你再启动 AE， 你就可以找到 Amote。 打开 AE 之后呢，你有两种方法，一种方法就是在右侧这儿有一个效果和预设这儿直接搜索，另外一种方法呢就是你在效果这里，比如说你选择一个文件，在效果这里然后找到 KNOLL 这一项，这里面就是 Amote， 点击一下它就被加载了。好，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觉得我的视频能够帮到你的话，那欢迎你点赞转发给我留言，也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那我们下回再见，拜拜。